我不知道哎。哦哟！哎呦！你没有玩篮球鞋啊？然后。1万球员，1万球员。声音！哎，哇！走，这边。走吧，这样，1万球员还不走是台湾的事情，穿帅一点。阿某的现在2000块而已。台湾！
稳罚。哎，先我问难啊！准备暂停。换一下，换一下，粘一下。啊，没错，换一下，换一下。稍微。哎，你跟左就换一下。想法吗？现在无法思考。我觉得他们，他们双方同时，他以为同时上，而且你要手上，不用，那脚不用，脚不用少，因为2个好，刚27吧，这个是直线，就里面传过，我可以上，他们夹点，我们让他们抢对，他们后卫反而可以夹，先打，先2-3，等下他们外面射开再。来，1、2、3攻过来，来撑住啊！6分而已，6分而已。先从中距离开始啊。一个抓一个。
如果现在进的话，就是大胜。没进的话就是比较。没有吗？